苏州，一座温润的城市，随着社会的发展，很多老的生活传统已慢慢消失在时间的长河里，剩下的就只有回忆里的点滴画面。新装修的发廊、美发店如雨后春笋，这体现了现代化生活的快节奏。而那些隐藏在弄巷街道里最简单的理发店，却见证了老手艺人的淳朴生活，同时也给街坊四邻带来了归属感。王大爷今年82岁，从事理发这个行业已经60年有余。据他来说，做这行最小也得70了。没有华丽的装修，也没有宽敞的店面，更没有高级的设备，却可以在这边的每个角落、每个物件中看到时间的影子。年轻人嘛，不过有种传统的东西嘛，他没学过。你像现在这个光帘，他们就不会没学过。现在你像到一边店里，他不光帘了，不光胡子，就意思了没得了。你像这个磨刀桩啊，磨刀的那个桌钮啊，他就没，现在就基本上瞄不大到了。他因为人家店里上头用了个一次性刀片了，晓得吧？他不用像我们这种刀了，他就搞了没有市场了。我们习惯了，老师傅。好的好的，是个爹是吧？哎，我们从小在这里剃的，一直剃了几十年了。以前那个店少呀，不像现在店一家一户的才是够吧，一个人两个人做了。像我们那个时候在虎丘十几个人做了。大爷以前在虎丘理发，而后搬到半塘，如今还在虎丘做的是他的同事夏有良。夏大爷84岁，14岁开始学习理发，这样子就好了，至今整整做了70个年头。大爷告诉我们，做这行不是因为喜欢，而是为了生存，做久了反而成了一种习惯。就像人头发长了不剪会难受，而他不帮别人剪头也会难受。我们一经常在这里啊，我小的时候就在这里理发，我们就住在那边，那边拆房子拆掉了。我小时候打打动作一直读书的，小时候。大爷的理发店也是大爷的家，生活起居与工作都在这间屋里。这门手艺跟了大爷一辈子了，也融入了他的生活。大爷家来了位客人，是他的老朋友蔡同宝，家住朱家庄新村，距虎丘4-5公里，骑自行车过来的。蔡大爷也是位理发师，但与夏大爷不同的是，蔡大爷是做女头的。在他们那个年代，有男头、女头的区分，还有国营、集体、私营的理发店。家住5楼的蔡大爷，如今在家中做起了头发。没生意，今天没生意，昨天有生意，算了。蔡大爷年轻时是运动员，后来子承父业学了理发。客人不来我怎么知道，一来哦是你打的电话，没过那马上客人6号要回来了，6号去了半年又来了，要来了6号。等客人的时候，大爷会自己研究这么多年积攒的宝贝。看到了，客人会和大爷事先约好时间，这是作为一个老手艺人必须坚守的约定。
我来，你过来，我来。自己洗的，你看。跟着他最早的这批人都要七八十岁了。我讲给你，讲给你，哎，不是几。啊，这个七八十岁。今天是最合算的，因为为什么呢？因为今天就是我捆控。哎，我夫妻。我感到哎，夫妻好。夫妻真的没有的。平时我们要烫头啊，或者是要焗那个头发啊，因为时间长，我们都必须要到这里来，很早就要来。大爷会提前打开烫发机，让客人吹到的风从开始便是暖的。毕竟能来这边的客人身体已经不怎么灵光了。不同于那些在家中做头发的大爷们，家住园区的戴大爷在专诸巷租了一间十几平的小屋作为理发店。80年开，一直开到现在，有了手艺，荒野无不是手艺了。到什么年代？哎，头总我要剃，剪总我要剪，哎，这个不会淘汰。那个时候师傅打我的，那个师傅睡的是菩萨，那这个样子。扎实的基本功是老手艺人最引以为傲的东西。你打的这个刀好打的，快得不得了，这个刀汗毛也剃得下来。我这个刀天天磨的。不磨怎么行啊？不行的。每天蔡大爷最重要的事就是在家中守着，等着客人过来。慢慢的，大爷也养成了余烟作伴的习惯。你说阿姨抽烟，阿姨去啊，一起吧，一个人是吧？阿姨出去玩了，我们是她姊妹两个出去玩，我在家里啊，手中也还做两个客人的嘛，人家来扑空路啊。那是，客人来了，他们是来了，嗯，啊，客人来了，我说他们都知道的呀。地图出来。我要我跟他住几天。李阿姨，81岁，年轻时是名医生，每个月过来打理头发，是年轻时就养成的习惯。你要来烫的吧？别打他，别打他，别打。冷。别打他。他年轻就漂亮了，人家已经老了呀。也漂亮了。哎，年纪轻的。做做，啊！我们不讲他们自己来的，几十年的客人，三百是来这里，不来这是我干，来这办，哎呀，办的什么？别办，就是一个办。我这里看看哪一张？不是，我因为你看这片张了，你讲看看。你不是的，你非得我来认开心。哦，我不认开心，那过来这里。对，哎，你不是，你非得我最近的事，那记忆力不好，记忆力不好。哎，一个外岗。我们不理解两人为什么要为包的放置争执。大爷告诉我们，阿姨老了，已经有点糊涂了，要拿着自己的东西才会安心。但阿姨她不肯拿，估计是信任我的。在这里，那他们不在那怎么办呀？你带现金来。那我今天没现金。没现金，下次拿的来。下次我不来了，不来拉倒。不来就输。那我十块钱怎么办？拉掉了。你拉掉嘛就拉掉，你这个有文化的人，你进来吧。对不对啊？你有文化的人啊，不来掉。我下次把现金过来。哎，带现金啊。我以为你做生意。我不会的。哎，我不会的，我不会的。我这个时候就是讲，我不会。你这样这样。小事体要带什么？哎，带什么东西呢？哎，像我们都带个顶多30块钱。这个只是拿这个走就是我一个道理。我们现在吧，我现在啊，你这个啊，下次带现金。哎，为了摆明清上的，不跟你们搞不过你们。哦，你说你摆出是这？哎，我不摆那个空罐子，哦，拿空罐子，你我他寄来，我的有去做个，那么谁找来啊？60块你给噻。60块，哎，60块你跟着，老大人了啊。队长啊，队长啊。啥个？队长，哎，队长，哎，正巧啊，那是，脑子不行的。要多来一点。
老金子不烫，是蛮漂亮的。哎，这个窍门要照到，哎，马上去吧。两个小姑娘，跟你们再见。哎，再见，再见。我要八十几岁了。哎，现在八十一岁。八十一岁。平安啊。平安。变。今天上一次来没有这样子了。上一次来没有几个，上个月来没有这样子，一个多好多钱来的。我们讲这话，这说的不好听啊。要说就是变死了，变死的。不对，这个人。我看看了。原来这边整间屋子都是理发店。随着时代变迁，原先的老板就把房子改成了麻将馆。那时客人怕大爷不做了，向大爷要电话号码时说，以后找你理发事先打电话预约一下，别人那我不想去试。于是大爷就以照看麻将馆的名义盘下了后面的仓库作为理发店，这样既方便了客人，也坚持了自己的老本行。毕竟这边的租金再实惠不过了。小王，哎，我们到了高铁啊。好。年前王大爷告诉我们，来这边剃头的人会比较多。现在女同志这个剃头都排队了，满了，哎，都排队了。有一个烫发的、染头的，都来。我们这个地方现在人少了呀，你看过囊人没得了啊！我说过囊，这个地方现在没人了，哎，这个谁走他了呀？如今的半堂正在拆迁，半堂这边的人走得差不多了，这间店也面临着拆迁。今天师傅剃了三个头。人生处处充满着戏剧性。可以对别人做的事情，却没办法对自己做。夏大爷一生为许多人剃头，而每个月他也要成为别人的客人。今天为他理发的是他的徒弟。徒弟说，每个月来给师傅剃一次头，就像头发长了要剪一样。这再正常不过了。你是要问糟了，你别心静。师傅教会了徒弟手艺，徒弟也学会了师傅的为人。但不知道这样再正常不过的事情还可以做多久。我得没喝，你得要喝的。哎呀，该下牙没子，去拍牙。看上500块的羊，好，来，阿是我去那个，但是一样的，好喽。我们这个头再记得。年前的专诸像同往日一样清冷。但与以往不同的是，今天戴大爷的理发店迎来了他的最后一天。这是好看的啊，好用的啊。还有一个拿，教你呢啊，我这个啊，你既然出了30块钱了，要分班，哎，啊，不说了。他休息了，退休了，没办法嘛，他不做了，你有什么办法？好了。邻居家的阿姨过来问问，他身体不好了，你现在怕没有用场了哇，怕了还有什么用场啊？都不存在了。
刺头不是很多很多吗？前面有两家三家，这里有两家三家。杀猪人死掉了，不是带毛猪的。透支过了，太透支了，跑在前面了。对他来说，这样的退去是很正常的自然规律，但未免让人唏嘘。大爷说，我到这边来的时候，这里是空荡荡的，我走了也要把这边打扫得干干净净。地上收拾干净，收拾干净，不收拾干净不行。我送给你们。这是大爷为来年开春准备的炉房灶，但现在已经用不上了。不知道这对大爷来说意味着什么，只觉得手中的硫磺灶挺沉的。不要紧的。大爷不做了，这间房子也丢掉了自己的名字。我们告别了还在忙碌的戴大爷，离戴大爷家只有200米的昌门横街，还是依旧热闹。蔡大爷和夏大爷还在家中等着客人的到来。王大爷和我们说，理发不会淘汰的，就是我们要做不动了。这间店是由拆迁和客人决定的，有人说他们守旧不知变通，时代在变，但他们没变，大爷们只是一如既往地坚持着自己年轻时做的事，不是爱好也谈不上喜欢，就是一种习惯，一种年轻时就养成的习惯。